大家好，今天咱们来聊一个特别有意思，也一直挺有争议的话题，就是中国的第一个王朝夏朝。这个名字我们听了几千年了，但它到底只是个传说，还是真实存在的历史呢？咱们先来看这么一句话，这是古书里的记载，他说的是夏朝的开国君主大禹在涂山开大会，有个部落首领迟到了，大禹二话不说就把他给杀了。寥寥几个字，你就能感觉到那种不容置疑的霸气。就是这样的故事，给夏朝的开端定下了一个神圣又强大的调子。但是啊，你想想，2000多年里，这都只是个传说。可万一它不只是个传说呢？这就是咱们今天这趟历史探秘之旅要解开的最大谜团。来，跟我一起看下去。好，那咱们就先从这第一部分开始，中国的传奇第一王朝。要理解夏朝有多重要，你可以这么想，它对于咱们中国就有点像亚瑟王和圆桌骑士的故事对于英国。它是一个关于英雄、关于治水、关于一个国家诞生的奠基性的神话故事，是整个文明的源头。那在古书里，夏朝到底是个什么样子的呢？传统上说啊，它的时间大概是公元前2070年到1600年。更关键的是，它被看作是咱们中国第一个家天下的王朝，也就是王位传给儿子，而不是传给贤能的人。这可就意味着一个真正意义上的国家开始出现了。好，那问题就来了，既然夏朝这么重要，证据呢？这就带我们进入第二部分，怎么去找一个失落的王朝？这事儿难就难在几百年来，我们就是找不到任何直接的物证。你看，这就很矛盾了，对吧？一边是特别宏大的传说故事，有什么伟大的君王啊、大禹治水啊，还有青铜器也是从他们那儿开始的。可另一边呢，现实情况是啥？那个时代的字儿没见着，都城在哪儿找不到。而且啊，所有这些故事都是夏朝灭亡了1000多年以后的人写下来的，这就有点麻烦了。这么说可能有点抽象，我给你举个例子你就明白了。特洛伊城听过吧？荷马史诗里的，很长很长时间大家都觉得那不就是个神话吗？结果呢，考古学家一挖，嘿，还真给挖出来了，神话一下子就成了历史。那夏朝会不会也是这样？这个想法就引出了咱们这个历史探案故事里最关键的一个转折点。咱们来看第三部分，2里头的惊人发现，可以说就是这个发现让整个谜案出现了一丝曙光。你来看这个时间线，就特别有感觉。从传说中的夏朝建立，到1000多年后才有人写下来，再到近代，学者们普遍都开始怀疑了，觉得这事儿不靠谱。你看这个漫长的过程，信的人越来越少，直到一个年份的出现，彻底扭转了局面，就是它1959年。记住这个年份，这一年考古学家在河南挖出了一个超大的古代遗址，这个地方就叫2里头。我给你说，2里头挖出来的东西简直是石破天惊。你想想看，中国最早的青铜时代的宫殿城市找到了，当时技术最牛的青铜作坊找到了，还有那些贵族大墓，里面全是好东西。尤其是你看这个绿松石做的龙，哇，这工艺这造型简直了。这一切都说明这儿曾经有过一个高度发达的文明，一个我们以前完全不知道的文明。好，发现了这么厉害的东西，那它跟夏朝有关系吗？怎么把这些线索串起来呢？这就到了咱们最关键的第4部分，连点成线，一步步论证夏朝的存在。OK， 咱们来当一回侦探，把证据一条条摆出来看。传说里说夏朝在天下之中，对吧？你再看2里头在哪儿？就在中原地区，这地点对上了。传说里夏朝的时间跟2里头最繁荣的时期基本吻合，这时间也对上了。传说夏朝开启了青铜时代，2里头呢挖出了中国最早的大规模青铜作坊，这技术也对上了。最后传说夏朝是个统一的大国，而2里头呢就是有宫殿、有等级的首都级大城市。你说这么多巧合凑在一起，这还能是巧合吗？所以你看，关键就在这儿，
时间、地点、技术水平，所有线索都指向了同一个答案。这些证据虽然不是直接的，但组合起来说服力实在是太强了。好，证据都摆在这儿了，那咱们现在可以下结论了吗？这就到了咱们的第5部分，从神话到历史，最终的判决是什么？那咱们也得实事求是的说啊，确实还少一个铁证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我们没有找到一个直接刻着“夏”这个字的文物，没有一个东西上面写着大夏王朝欢迎你，这个确实是没有。但是你来看这张图，这个变化就太说明问题了。在1959年二里头发现以前，相信夏朝真实存在的大概也就20%学者。可二里头一出来，你再看，现在有80%以上的学者都认为夏朝是真实存在的历史。这个转变简直是天翻地覆。所以说啊，现在整个学术圈的讨论风向都变了。就像有位学者说的，现在大家争论的焦点已经不是夏朝到底存不存在，而是二里头到底是不是夏朝的首都了。你看，这本身就说明，因为考古的发现，我们对历史的认知往前迈了一大步。所以这就留下了一个特别有意思的问题，不光是关于夏朝的。你想想，在咱们全世界还有多少现在被我们当成是神话的故事，其实只是还没被挖出来的历史呢？